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7月初3，诗篇34篇15节安尼讲：耶和华的目睭看义人，伊的耳孔听因的祈祷。三角来祈祷，耳孔听阮祈祷的天父，阮感谢你，主啊，你是出入教师，入道教师，互万民教师成长。互你所创造的一切，成做美好的独一真神上帝。主啊，伫你的创造中，你确实互阮成做尊贵，将阮看做宝贝。佮将你的话开来赏赐阮，主啊，阮要学老感谢你无煞，主啊，阮是软弱常常犯罪得罪你，为空的领受。总是利用你的囝耶稣基督来替赎阮，主啊，阮感谢你，互阮通因信来正做义，互阮有新的气力。甲活命，主啊，阮感谢你，因为你的目睭看阮，你的耳孔听阮的祈祷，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